李佳芬最近一次公开露面，就是在6月22日台中造势，手上的手帕原本咳嗽捂嘴用的，没想到先拿来擦眼泪。不过到了新竹造势，李佳芬怎么会没跟韩国瑜矮相随？咳嗽，因为咳嗽时间太长，大概咳嗽差不多有2-3个礼拜了，而且咳得很深，所以他现在在静养。大概对，一静养以后，他好一点点。韩国瑜透露，太太这次感冒真的咳嗽咳太久了，迟迟没有好，所以在家静养。韩国瑜满脸不舍，因为从上个月初李佳芬去探望92岁的阿嬷，他就特地戴口罩，因为怕病毒传染给老人家。我口罩挂起来，因为我感冒，我惊给你传染。因为早上我今天就发烧。隔几天出席赠书活动，似乎病情更加重。对，不好意思。好。17日到五甲龙成宫跟民众开讲，李佳芬同样声音沙哑，同时还有韩粉热情送上偏方。这一咳就咳了快1个月，也难怪6月30新竹造势没有李佳芬踪影，可能是一连串的造势以及平常勤跑公益活动累坏了。为了扮演好韩国瑜的贤内助，照顾老公，李佳芬下定决心减少露面，先让感冒复原再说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